不要换我下场，我死后多的是时间休息。乔尔斯巴克利，硬汉巴克利，我不尊重任何人，包括乔丹，因为我要胜利。雷吉米勒，米勒，我奶奶跟着乔丹打球，也可以拿六个总冠军。沙奎尔，奥尼尔，打到乔丹，你一只天才可以赢得一些比赛，团队合作才能赢得冠军。迈克尔，乔丹，帅帅帅，我们需要补强一下五号位、四号位，还有得分后卫和控球后卫。达米安吉，你在逗我？我把每一场球赛都当做我的最后一场。阿伦艾弗森，艾弗森，经典动作，我是这个地球上最会打篮球的人。乔丹，他是外星人。查尔斯巴克利，这个逼装的可以，我不想成为迈克尔。乔丹，不想成为魔术师，不想成为大鸟伯德，我只想在多年以后我退役了，我对着镜子还可以对自己说，我还是我。艾伦艾弗森，一时爱终生爱，谁想要防得我崩溃，我就会在我崩溃之前让他崩溃。科比布莱恩特，科帮主，永远不要忽视一颗总冠军的心。鲁迪汤姆贾诺维奇，经典，大家还知道哪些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